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Cody， 现在这间家 Cody on TV 就是在这里开始的，原本是在我楼上的房间。早期拍完影片的时候，我就会坐在这里剪片，然后上传。之后发现自己如果在房间工作会影响睡眠，之后我就没有在房间工作，我就搬到楼下这里，在这里工作剪片。拍片的地方就变成在这里拍完，然后在这边剪接，然后上传。晚上就到楼上房间去睡觉。那老实说，这样的生活也已经快两年了，是时候做点改变，是时候成立一间属于自己的工作室了。所以这间就是我的全新工作室。其实我一个月前就已经拿到首饰了，那你们是不是觉得少了一个人呢？那么彤彤之前就已经有一个用来工作的地方叫 Soda Hub， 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耶哈！那 Soda Hub 呢？此刻其实已经关掉了，我已经从那里呢搬出来喽。因为从今天开始，我就会跟彤彤两个人一起成立这间全新的工作室，叫 Creator Studio。所以呢，我们就是这个新公司的老板。其实，我们两个就是老板。那其实最大的改变就是没有改变的意思。我们的个人频道的影片照样会照常的发，就是我们这些好玩的一些个人的这些开箱啊、vlog 啊，就是照样。只是呢，有了这个工作室之后呢，我们以后呢就可以拍更多的微电影啊、MV 啊、连续剧、网络剧类型的东西给你们看。反正讲白一点，就是我们两个的频道还是属于我们自己的，没有 combine， 就是我的频道还是我的频道，他的频道还是他的频道。你们一样是可以从他那边看到他的影片，然后从我这边看到我自己的影片。但是我们会有很多其他比较大型的创作，一些新的企划会一起完成。我们可以更名正言顺的找更多的人来加入我们的团队，一起来拍影片。因为外面很多可能一些商家想要找我们合作的时候都找不到我们，所以就透过很多其他不同的管道想要来找我们。但其实这样子的一个方式会浪费彼此很多的时间，比如我会收到来自很多不同公司的 email 想要找我，然后我就不知道哪里一个 email 才是真的，就有这样子的问题出现。所以希望大家明白，我们没有属于任何一间经纪公司或者任何一间公司，我们就是我们，我们就是自由的个体。所以有想要找我们进行任何合作都好，欢迎到以下的这个 email， 这个是彤彤的，这个是我的，这样子会比较方便。谢谢大家，从我第一天开始这个 YouTube 频道就一路这样支持我到现在。当初自己一个人的时候，还在家里拍影片的时候，还在家里剪影片的时候，到现在终于拥有一间属于自己的工作室了。感谢你们，从以前到现在都这样的支持我。我们会在这间新的地方努力创作出更多、更好啊、更有趣、更不同的影片给大家看。我知道最近我的影片就是几乎都有他，但是因为我们最近一直在一起工作的关系，很多人在影片下面留言讲，最近我的影片几乎每一直都有你，我好像是看你看到有点烦了。这你觉得我这边没有人讲，留言不要看到你咩？哟，我们两个很明显是合作伙伴，所以我们还是一起拍影片。不过这个初步出现是一个很 natural 的东西，对，它是一个自然的，我们没有去刻意安排一些影片，我们需要两个人一起去拍，要是我们就两个人一起去拍啊。但是一些影片，我可以自己一个人拍的时候，我就自己一个人拍。Yeah. 这间工作室陆陆续续会有更多的员工进来。那么如果有兴趣要加入我们的团队，想要加入这间工作室的话，不管你是想要剪片、做企划等等等等都好，可以把你们的 resume、履历 send 到以下这个 email。拜托不要乱寄信，懂了？18岁以上的才寄信，真的要工作才寄信。要有相关的经验，然后要把 resume 做好，把 email 写好，然后寄进来。不然我们
真的不会看哦。接下来准备了很多我们希望你们会喜欢的一些企划和内容。其实除了我们两个频道以外，我们接下来还有更多新的一些企划想要给你们看，但是暂时不透露，我想要给你们一个惊喜。那大家就敬请期待。那么这个工作室还有很多很多的事情要做，还没有那么快好，还有很多的工程需要进行，最少还要一个月的时间，但是过程我们绝对拍出来让你们看，会让你们陪着我们一起一步一脚印的慢慢的去把这个工作室给建立起来，希望未来会更好。那么给你们看一下，哇，你看这里风景很美，有湖耶。Breaks me down, cold inside like winter leaves that slowly leave the ground. Hey, you come back, I wanna give you a chance. Love me like you used to, so we can learn. 这间新的工作室总共有三层楼，这个是第二层。这边就可以比较完整的看到整个湖长什么样子。第二楼的另外一个房间，至于为什么要成立这间新的工作室，其实是有原因的，我等一下跟你们分享。这是来泡澡的地方，但是我不觉得有人会在这边泡澡，除非这边遮起来。其实我为什么想要创立一个工作室，是有原因的。我本来想要上来这边讲的，但是不然这边真的太晒了，现在是下午，先回去讲。我一直都很想要有一个以 YouTube 跟 Google 为主题的一间工作室，我喜欢全部人都可以待在一个空间，一起工作，一起创作影片的那种感觉。然后我也希望这个地方它是可以让其他的 YouTuber 一起来这里合作交流的，比如可以让国外的 YouTuber 来到马来西亚的时候有一个地方可以待，有一个地方，有一个空间可以进行合作。因为马来西亚的 YouTube 跟 Google 其实讲真的没有什么在理我们这些中文圈的 YouTuber， 所以我们决定自己来创造一个属于我们中文圈 YouTuber 的一个 YouTube 小窝。那到时候不管是本地的 YouTuber 也好，或者国外台湾香港各地的 YouTuber 都好，我们都欢迎大家来这里一起玩，把 YouTube 圈这个 community 带起来，让它越来越好。我们现在等装修，其实已经在筹备当中了。我们已经找了业界很出名的 Direct Media 叫 Eco，
还有同样也是在业界很有名的 interior designer New Infinity 的 Alex。我已经把我的一些对这个工作室的想法跟概念都交给他们了，他们也知道我想要做一个有 YouTube 和 Google 气氛的工作室了。So, 其实现在我们已经有了 idea， 有了 concept。OK， 所以呢，现在我们这一个 Creator Studio 的这一个装修大 project 就正式开始了。我们这次的这个企划就是他们负责的。那我们现在的这个这么重大的 project 就交给我和 Alex 两个帮你处理吧。是。像如果大家商家们，如果你也想参与我们这一部分的 project 的话，请联络我们。我们会经过 Alex 的打造，变成一个未来去世的 Google Office， 玩一个 Creative Studio 的一个新的比赛。所以如果有兴趣想要跟我们进行一些合作的话，可以欢迎直接联络他们两位，我们欢迎大家加入。那么现在 Eco 的团队还有 Alex 的团队还有我们这里都已经准备好要去把这整个地方变成一个 YouTube 工作室，我真的很期待。我们会把接下来工作室的进展都拍成影片跟大家分享，让大家陪着我们一步一脚印的把这个工作室给完成。谢谢你们一直支持到现在，我们下一集再见。